八届全球华文网络教育研讨会圆满落幕，侨委会是特地举办一场晚宴，让来自世界各地的来宾有互相联络感情的机会。晚宴当中，主办单位是安排许多具有中华文化特色的表演，同时还有中文学校的小朋友到场展现才艺，载歌载舞，相当热闹。再加上南加州傍晚凉爽的微风，让参加研讨会的来宾们全都感受到轻松愉快的气氛。侨委会副委员长任红以及侨教处处长庄琼芝一到晚宴现场，就亲切地与出席第八届全球华文网络教育研讨会的华语教学学者寒暄。一连三天的华语教学研讨会受到美国主流及全球各地侨教界的重视，为了让来自世界各地的华语文教学界人士有交谊的机会，侨委会也在巴沙迪纳社区学院中庭举办一场 ICICE 之夜。首先登场的击鼓迎宾，雄壮的鼓声让现场来宾感受到中华鼓艺的震撼。代表中国传统吉祥的祥狮献瑞接着表演，四头祥狮卖力的演出受到全场的掌声鼓励，并沿袭传统让中外贵宾们递上红包，象征如意吉祥，也让出席晚宴的美国友人大开眼界，笑开怀。希望大家都成为好朋友，以后在学术上，在私交上，在华语文的教学上面，以及对中华文化推广上面，都能够一起同心合作，一起为中华文化在21世纪能够发扬光大来努力。也希望中华文化和全世界的文化能够做更充分的交流。现场贵宾云集，巴沙迪纳市长比尔以及加州州众议员周本利代表都颁发贺状给任红副委员长，恭贺这场国际性华语教育研讨会圆满成功。任红副委员长也回赠感谢状给比尔市长及姐妹市委员会主席马西亚，感谢他们全力支持这场研讨会。洛侨中心主任梁崇礼、陈侨中心主任高家富也全程参与这场晚宴。中文学校的小朋友跳着时下最夯的骑马舞，再配合中文歌词边跳边唱，展现出华语文学习好成果，逗趣的模样更是让全场掌声不断。另外还有精彩的原住民舞蹈，舞者们身穿原住民传统服饰，展现出具有台湾原住民特色的中华舞蹈之美。无论是中国传统舞蹈还是中文学校学生精湛的数来宝技艺表演，都让现场来宾赞赏不已。晚宴提供的丰盛中华料理也让来自世界各地的老师们品尝家乡味，大家也互相合影，为这次首次在海外举办的全球华语网络教育研讨会留下美好的回忆。台湾宏观电视庄琼文，美国洛杉矶采访报道。